系的人，不要都是諮商系，因为在諮商系里面出来的人，他已经被形塑成某一个样子了，而你们还没有。所以这就是我一直跟你们强调的，你们要怎么去回到生活中，让自己的生活更丰富，然后从自己的生活中就是找到一些自己的体验和自己的感觉是什么，然后把那些东西在你的就是推甄的时候、面试的时候是可以分享给教授的。其实你们也可以跟系上的教授聊一聊和讨论一下，因为他们也是面试官，他们知道他们就是在看人的时候，他们会想要用什么样的研究生进来。所以我倒是会很认真的跟你们说，其实你们是有优势，而不是没有优势的。那当然，后来在研究所的那3年半的时间里面，一样就是，其实我一样也是晚。我那时候刚上研究所的时候，我就有耳闻很多研究生跟我说，就是上研究所是没有寒暑假的。这个你们现在已经有听到了吗？还没吗？还没。好，谢谢有人那个摇头或点头回应我。好，就是他就跟我说，就是没有寒暑假。可是那时候进去之后发现，哎，其实有啊，就是就看你自己要不要而已啊。对，你其实只要把时间规划好之后，你就可以用你的寒暑假。那研究所这个阶段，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是，我那时候也是上团体諮商的的课，就是每一个阶段都会有一个重点，会想要跟大家分享。那时候在上团体諮商的时候，老师用的方式比较特别，因为研究所大家已经有一定的基础了，不管是考试或推甄进来的，大家都就是对諮商对团体諮商都会有概念，哪一个阶段。所以那时候老师是直接叫我们去对外招生，所以对外招生就是招进来的是谁你也不知道，还有就是他们是什么样的背景，然后那个是用一个很非结构的方式，就是大家来，我们不是带活动，而是去带这个团体。现在就是第一次好，大家认识完之后，我们有一个特定的主题，譬如说人际关系的主题，那我们就开始用对话的方式去带大家。经历10次的团体諮商，对，那个时候也才知道说，哦，原来我们在实务上面，在跟别人在做团咨的时候，其实是跟课本里面是会有一些出入的，有一些不同的，也和我们在做演练的时候也会有一些不同。因为演练的时候，是因为我们已经知道技巧了，还有我们知道大概就是在示范哪一个阶段，所以那个时候就对我来说也是一个很大的帮助，因为我开始就是我一直都在跟真的人接触，而且是不懂諮商的人，然后不知道就是技巧是什么的。好，后来毕业之后毕业之后我就先到中学去做代课老师，因为那时候有一个过渡期，是考了心理师的执照，但是还没有放榜，所以就先到这里。然后到这边的时候，对我来说，我那时候发生一件事情是，我觉得也让我去看到原来我变得更有智慧了。就是那时候我在辅导室。那时候在辅导室的时候，就只有2个人，一个是我，另外一个是组长。但我们年纪相仿，所以我们感情很好。那因为那间学校是一间就是比较传统家族企业的学校，然后里面有很多那种很老的老师。那天就有一个辅导主任，他就是这样说：“哎，老师，那个我要那个性向测验，就是性向测验那个答案给我。”然后我当下就想说：“哦。”性向测验答案，我就问说，我当然问，我说，譬如我问说，他是以前的辅导主任，然后很资深，50、60岁，我说，某某主任，你是要给学生用的吗？然后他就告诉我说，不是，因为我有一个朋友，他从那个儿子从美国回来，他现在要找工作，然后好像他们那个找工作会需要做性向测验。好，听到这边，你想到什么？啊？想到什么？他说他
他的就是朋友需要，因为他要找工作，所以那个公司会要做性向测验。随便讲，你想到的就是。好，给他一个鼓励。他说想要知道题目，但这件事情是不是可以的？不行。不行，为什么不行？因为他是有买他的使用的那个，就是他必须，就是那个单位他有购买过他才能使用，不能说他买了然后就把那个传出去。OK， 好，很好。心理测验是有分级的，尤其是就是学校可以去申请买，那个是一个合法的，或者是你有咨商师的执照，你可以申请去买。但是我们必须是那个把关的人，对，我们知道要用在什么。可是他是用在他自己的朋友，而且性向测验那时候的性向测验，他要的那个东西其实就是智力测验。所以我那时候当然就跟他说，某某老师不好意思哦，因为就是重点是没有答案，因为我们现在是那时候已经是用电脑阅卷了，所以其实就是送出去。我说，老师不好意思，因为现在都是送出去。他说有，我之前在这就有，你那个找找看，找找看。然后我说，就我一直在跟他强调说，就是真的就是没有这样子，然后他就一直坚持有。后来我想说，好，那我就也硬一点，我就跟他讲说，老师，可是因为就是这个可能是要就是提供给学生要用的，所以可能也不方便是带出去这样子。那老师当下就勃然大怒，他就说：“你这是什么辅导老师啊？你这是怎么学辅导的啊？”然后他就走了，我想说，你在，就是内心我很想说，你才是怎么学辅导的吧？怎么会学成这样？对，然后他就走了。然后他走了之后，我就想说，好，算了，这样。就隔了2天，我在里面做咨商的时候，我在里面辅导学生的时候，我就听到外面闹哄哄的，然后他就进来，我就听到他的声音，可是门没有开，所以我还是继续跟学生辅导。辅导完之后，他就走出来，辅导完之后我出来，我的同事又跟我说，那个某某主任他刚刚来啊，然后就是又准备要找你，然后还好我又把他挡住，不然他要冲进来，就是要找你理论这样子。后来我说好，就是也没有把他当一回事啊。然后后来就是他下课要回他的办公室，经过我的办公室的时候，他就说，他就看到，就是他跟我对到眼之后，然后他走进来，他说：“方老师，我已经找到了啦，我去跟那个什么我们就是我以前那个哪个学校，他已经给我了，怎么可能没有？我就说不可能没有啊。”然后我就说是哦，就是那这样很好啊。然后他说你们这种就是从学校出来的，就是只会学理论呐，不懂得尊师重道。然后我就说对，然后我就说于主任不好意思哦。他就跟我说，学辅导的就是只要有人有需要，我们就是要去帮助他啊。怎么哪有像你这样子，自己学校的学生才要辅导，别人都不是人是不是？后来讲之后他就走了，就是上完枪之后又走了。当下如果你是我的时候，你的心情和你的感觉是什么？啊？就觉得很不开心。好，给他拍拍手。因为他不知道我当时的心情了，对，很不开心。当下第一个感觉，我身为一个人，我当然会很不开心，因为我在做对的事情，因为我不觉得我有错。可是下一秒呢？我就跟自己，就是下一秒的时候，我突然那个不开心就不见了。为什么会不见？是，我的理性告诉我说，他会有这样的情绪是正常的。一个资深在学校纵横30几年的老师，又是主任级的，他来要一个东西，他要不到。然后好像还被一个晚辈质疑说你不懂就是测验伦理这个事情，所以对他来说，当然这是正常的啊，对，就是没面子嘛，而且还有别人在，就是我后来可以理解他的情绪，还有他的愤怒，可是同时我也反观我自己有做错了什么事情，其实语理或语法上面，我知道我没有做错任何的事情，所以。我也跟自己说，
他有他的情绪，和我可以接受他有他的情绪，但是我可以接受他有他自己的情绪，可是我不必要去收他的情绪。懂我的意思吗？对，就是那个是他的，我尊重他有，因为我没有办法去控制他。那当然后来他就是也没有给我好脸色看啊。只是现在的我再会回想那个时候，我会不会去做？我还会不会去做一样的事情？我可能会坚持一样的，我可能会坚持我一样的坚持，就是我不给那个东西。可是不给那个东西的方式有很多种。现在的我可能就会用比较软性的方式，哦，好啊，主任我找一找这样子。然后主任你要不要先回去？我等一下找一找，我找到了之后再给你这样。然后我就去找了。然后，对，可能过一段时间，让他知道我有找，让他知道我有尊重他。可是我还是没有给他，我就告诉他，让他知道说，哎，中文真的找了，就是不知道你们之前是放哪边，因为就是好像找不到，不知道是不是有人收掉了。对，那是一个可以就是很，也许他可以变得比较平和的去度过。所以其实在咨商的过程中，有时候我可以从自己的经验里面去想，那。当这个在我面前的这个人，他遇到这样的事情的时候，我可以跟他分享的是什么？有时候其实做一个咨商师，或者是你要学咨商，最重要的就是你知不知道你在过什么样的生活，还有你在生活当中发生的任何事情，你有没有办法用心理咨商的东西去回到你自己的生活中？当有办法回到的时候，其实你在当一个咨商师的时候，其实你不会卡，基本上你不太会卡住，你基本上其实不太会卡住，那你也会很自然而然的去运用那些所谓的咨商的技术和咨商的理论。那大学心理师就是你们咨商中心看到的心理师。那后来比较特别的是，我自己后来到了台积电去做专案，就是去做专案的心理师。那时候做的工作比较偏向是在企业里面去帮他们做一些筛选，就是筛选说，我们可能好，比如说我们这个班，我发测验给你们，心理测验给你们，对，身心健康的测验给你们，发完之后好，我收回来，超过50分以上的，它是可能就是这份测验在反映出的是他的抗压性，还有他就是近期他的那个忧郁的状况，所以好发下去，超过50分的有20个人，那我就会去找那20个人去聊说，哎，你觉得就是最近怎么样？去做一个初筛，就有点像咨商中心在做 intake 是一样的，就做一个初筛，然后也给他们一个比较清楚明确的方向。因为以前在这几个领域里面，其实我接触的辅导都是跟学生，然后我其实可以一次一次又谈。如果你们有做，就是如果你们有去被咨商过的话，你们应该知道，就是那个咨商的历程其实是长的，就是一周，然后你可以就是依照步骤慢慢谈。可是那时候比较大的就是挑战是，我需要再一次就去谈完、评估完，然后给他建议。所以那个功力是要很深厚，而且在台积电就是又是形形色色人都有，因为那是一个 M 型社会，所以有低阶的，也有高阶的。那当然高阶的看到我一定是不，就是一定是，就是对我会觉得，就是黄毛丫头啊，就是为什么要来跟他谈话？有一次是因为我就约了某一个经理来，然后那个经理来之后来这个空间之后，他进来，然后他说。那个医生呢？医生在哪里？因为那时候我是抱着一堆资料的，看起来很像秘书或者是护士。他跟我说：“哎，医生呢？医生在？”我说：“医生，我就是啊，看起来很像秘书哦。”然后那个经理就说：“啊，好，不好意思。”然后他就坐下。就坐下的时候，他就先问我说：“哎，你工号几号啊？”所谓工号就是我们进来里面的那个编号。那通常那个就是0001一定是最前面，就是最先来的，那依序往后。像他那个动作，他问我这个问题，他的背后的意涵是什么？他
资历，好，他想的是什么？对，对，好，很好。其实在这个过程他在打量你，所以你们要记住哦，你们在做咨商的时候，你们不要自己一股脑的一直想说我要跟他讲什么，我要帮他解决问题，我要帮他干嘛？你要先看他信不信任你。所以这是在台积电的生活，就是每天都像打仗一样。那后来有一段时间，我就是离开台积电之后，因为那时候要转企业，不想要在传统的咨商的领域，因为我觉得我的个性其实有点急，不太适合就是一次一次聊，跟就是一次一次，然后慢慢陪着学生聊，这是我自己知道的。对，我的个性可能不太适合，我比较喜欢企业的比较快速的去做一些判断，还有快速的给一些建议和咨询。所以这一段时间，我后来其实是去一方面我自己在上管理的课，人资管理的课，然后拿人资管理的证照，然后另外一方面我也去学芳疗，就是精油芳疗师的证照，因为我觉得那个东西一方面是我想学的，另外一方面我觉得那个可能会让我有优势，那个可能是我的优势，因为好，譬如说今天我们如果很顺利了，我们这些人都成为咨商师，对，那我们拿的都是那个咨商师的执照 ，then 没有了，对，因为大家都一样，尤其是现在咨商师会越来越多，所以你要去想你的风格是什么，你想要走哪个方向。那时候我知道自己的风格可能不适合在传统的领域，所以就决定说，那我就要走我自己想要的。所以那时候就上了芳疗师，上了人资，还有拿芳疗师的证照，然后同时间，因为我那时候就选择做行动心理师，就是到处去演讲。可是那时候到处去演讲，还有到处去带团体，还有到处去带工作坊的过程，我其实是没有设限的。所谓没有设限，是我让我自己对我的生活有更多的好奇，还有对各行各业有更多的好奇。那时候，因为其实当你对各行各业有好奇的时候，你其实会打开你自己的人脉，还有会打开你自己的资源。因为同时，其实别人听到你是心理师，或者是你是心理系的，他们也会对你有好奇。所以我那时候有到管顾公司，然后也有到那时候去，因为我自己很喜欢玩桌游，然后那时候玩桌游的时候，我就跟老板聊天，我就很自然跟他聊天，我就跟他聊说，老板，那就是你为什么会想要做桌游啊？就是想要开桌游的店。那他就跟我讲一些他的理念，还有想法，还有他未来他想要去，就是他说他现在已经有跟就是新北市的几间学校有合作就是去小学里面做桌游的教学。那他听到我是心理师之后，他就跟我说，那其实老师你也可以带啊，就你可以从桌游里面去带到他们的能力在哪里，然后去帮每个孩子建立他们的自我概念，还有他们的信心。OK， 本来只是一个很简单的聊天，可是那个机会就出来了。对，后来就到各个小学，就是他们前面在玩桌游，带桌游，那带完之后，我去帮每个孩子去找到他们的自信心，他们的那个能力的强项在哪里。所以，其实，这呼应我一开始我设的这个主题，咨商师不说咨商话，就是你们一定要回到你们的生活当中。去接触各行各业，还有你们自己除了咨商之外，你们有兴趣的是什么？还有你们想要的是什么？所以后来就是到处跑跑跳跳，然后去各处罗列，跟不同的领域还有不同的机关合作之后，我后来就到现在在的地方就是鼎泰丰。那鼎泰丰我在里面叫做乐活咨询师，不叫做心理师。然后我现在做的工作很酷，非常酷，就是我们公司其实是规定每一个员工半年要来跟我们碰一次面，然后我们一天大概就是接3到4个员工，然后一次我们是谈1个半到2个小时。
就是你原本知道的、熟悉和知道的那个咨商一次1周1小时，然后就是延续性是不一样的。所以那时候对我来说最大的考验就是，他进来，因为他们进来，他们会觉得他们是来上课，然后他就进来，我说，hello， 我是洪老师，然后说，你好，你最近过得怎么？我说，就是你最近过得怎么样？还不错。真的，我工作上有没有什么遇到什么？没有，就师傅怎么说我就怎么做啊。休假的时间呢？休假就在家睡觉，因为都很累啦。因为我们公司就是蛮超的，工作时间蛮长的。一开始的时候，我遇到的状况是这样，那又是另外一种的挑战，因为他是非自愿来的，他是被公司规定来，可是公司会把它定位在这是一项福利，因为公司希望说每个员工就是他上班有压力的时候，或者是他生活有压力的时候，是有一个管道的可以去抒发，还有去说的。那同时我们也去评估就是每一个员工他的特质，他未来在这间公司的发展是不是适合做到管理阶级。那同时也让主管知道说，这个员工他的特质是什么，你要怎么带他，才能把他带出潜力出来。对，所以这个东西已经和我就是一开始在学校学的諮商是很不一样的，也打破了很多諮商伦理的东西。可是我自己觉得很有趣，是因为我真的回到一般正常的人，他们的生活是什么，还有他们的语言是什么。因为过去的我，其实接触諮商，还有接触就是諮商这个东西的时候，多半都是懂諮商的人，或者是真的可能他在生活中遇到很大的问题的人，他知道要怎么求助。可是你没有机会接触到一般社会大众。但我觉得，在台湾諮商的领域要打开，其实一般的社会大众才是重要的。你怎么用简单的方式、清楚的方式告诉他，你可以阶段就是你要去自我觉察，和你要去认识自己，然后你要怎么去做一个你自己的生涯规划，或者是当你遇到困难、遇到困境的时候，你可以怎么跨过？这个才是我自己觉得，我走到现在，做一个諮商师，我觉得这是重要的，而不是在那个空间里面。对，所以因为我以前都是在那个空间里面，所以变成我出到这个社会，我在跟一般正常不会来諮商室的人互动的时候，我发现我不懂他们的语言，他们也不懂我的语言，这是真的。对，就是而且他们也会觉得跟心理师讲话很害怕。对，所以在那个我在突破的那个过程当中，其实有一个老师，有一个就是也是在企业做諮商的心理师的前辈，他在那时候遇到这个困扰的时候，他对我说了一句话，我觉得那句话真的对我好受用，好受用哦。他跟我说：“文，欢迎来到真实的世界和真实的生活。”好，这句话的意思是，以前我们在諮商室里面，我就在这个当下，我跟他谈，然后我去做一些就是我去做一些引导，去陪伴他。可是除了这个諮商室之外，他的生活怎么样？其实我没有办法全然的去知道，或者是全然的去理解到。可是当我现在在这个地方，我跟他们在同一个公司，他们会遇到的问题，其实我也会遇到。然后那时候当下我就至少在这个地方，我最大的收获就是，原来不是所有的问题都需要被解决的。原来所有问题不是都，有些问题它是必须要存在，这个公司才能继续成长和前进。所以当以前在做諮商的时候，会觉得我没有办法帮他解决问题，我没有办法帮他走出来的时候，我会觉得很受挫，
这是一个咨商师会经历的历程，我会受挫，因为我会觉得我为什么帮不了这个人？对，因为我当初学这些东西就是为了要帮助人。可是慢慢的你会发现，其实有很多事情不是能够解决的。然后你也发现很多事情是，当我在有限的状态里面的时候，我能做些什么事情，或者我能维持不要往下掉，这就是最好的东西了。所以这个东西一样回到你们的生活中，你们去想一想，在你们生活中是不是有一些东西，是不是有一些部分是，它就是这样，它能够突破和能够改变的可能性很少。也许是在现阶段基本上是不可能，可是也许在之后的阶段有可能，只是现阶段是不能的。OK， 所以这大概是我的到现在为止工作的历程。那后面其实可以很简单的讲，就是其实念社会心理系加咨商所，我觉得用简单来说，就是我刚刚有讲过的，念社会心理系的时候，你厉害的就是你的强项是用巨观去看这个系统。那念咨商所之后，其实是用微观在看个体。